我绝对，我绝对为你牺牲，赌着你陪我一世情。我决定用心证明，我着你幸福的人生。天顶掠掠是的天星，亲像我的情。情路茫茫，真心真爱，胜过海誓山盟。好朋友啊，我唔知甲生来找伊啊。哦，有啊，我知。你的意思是叫我去明拜拜对无？啥物干那拜拜尔？你搁来甲伊清明吼，请转去房间来，早暗吼甲伊拜拜咧，啊，搁请伊出来甲你佚佗吼。安尼，你生意就会变巧啊。真是诶。哎呦，当然嘛真实诶，若毋相信，你家己去看。好啊，我即摆就来去挂牌。叫啥嘞？阿公安怎啦？不然了，你叫我直接吃酱油咖。叫啥嘞？爱吃酒不吃饭啊？你小嘴把你占我，所以哦，我即摆袂下个去。你即摆唔去，啊你啥时阵才要去啦？你着爱紧甲新娘甲请转来吼，等下着再吃饭啊。对啦对啦，阿什么讲也对啦，你男一半，你就是男子汉啦。要咪是男子啊？男主人就是家己甲新民甲请转来房间甲安尼，小翠就会介意你啊！对啦对啦对啦，阿嫂讲了对啦，你若要搬定啊，小翠哦就不爱你啊！我当然是认同啊，要唔好即摆是伫遮哩阿万呢，我若做你个，不然也伊会做上去个，所以我袂用个去，无安尼啊，我明仔载再去搬。你无骗我哦。有啊，阿母啊，袂讲袂食啦。有啊，讲的话，你嘛是话。阿哥，阿伯呀，我们一起来走啊！阿伯，阮今仔日就是袂使别人讲哦。你放心，我袂讲。好 ，OK， 我来，我来走。阿伯，阿你来扫遮久啦？我就要扫好啊，我扫好，我就入去啊。卖个扫啊啦，已经要暗啊，先你来食饭。好啊。信雄，刚刚你想遐久，想无其他办法？这红毯牛水的红烤店，确实是真歹对付。我是有想到一个办法，真是的，哪能想办法？李公子，路车的风飞轮中的风车。嘛是一种风呢，这我知影。两车的风火轮就是风车火怪所变，因为两车修好了，才变作风火轮。无对，风车所擅长的都是灵光风。假使讲，伊有法度甲风台扭出的风台弄到阵，安尼就可能。阿姆哥，先生，我有听风车讲过，伊讲伊毋是风台扭出的对手。这我知影。伊道行较浅，确实毋是洪太娘子的对手。也毋过，若是予伊产生个龙卷风，伫咧洪太强，李公子，我意思是讲，假使讲风车会当入去皇帝内面，那呢，伊所产生个龙卷风的威力，就会当破坏皇后殿啊。身上意思是，伫洪太娘子皇帝内底形成一个龙卷风。
然后让这林根峰甲伊的风胎综合，那安尼就会当破解伊的封地啊。无对，既然呢，我紧用这好消息甲奴车讲，回叫洪家去安尼做。哎，李公子，这价钱啊，无想好清楚，安尼做会无妥当。先生，是倒位来无妥当？因为洪家，那是安尼入去，伊甲洪太娘子会当归地钱啦。什么？因会当归地钱？是啊，啊，不过先生啊，卡叔公若无安尼做，就无法度救邱夫人的。严哥，我总免为着要救招弟，来牺牲洪家。洪家，伊该谢归情，我哪忍心去伤害伊嘞？先生，你考虑会对啦。那呢，咱即马是要安怎做？我到想看卖，看有啥物两全其美的方法。龙姐，龙姐，啊你先哪啦？啊那规面骨甲乌浊乌浊。不给，你也拄仔无听孙兄讲的哦。有啊，我有听到啊。我感觉哦，应该甲方正讲，叫伊用迄顶钢哦破坏掉好啊。不过母姐，下都苏雅讲过啊，方正甲火罐即马已经改过自新啊，较需要伊去破坏。安尼方正伊……哎呦，你管方正呐？大嘛叫苏雅来要紧啊，苏雅是人诶，啊方正是怪啊。嗯，母姐，你安尼讲讲唔对啊。哎，安怎要变啊？我嘛唔知影啊。我知影要安怎。洪家，你拄则主人恁讲的话我拢听着啊啦。洪家，你无我的面量，你哪会当出来？你卖。我不爱，我。主人。洪家，你即马是咧创啥啦？请你来原谅我，我洪家吼，袂阁再听主人的话啊啦。不爱听我的话。喂，哎，洪家。主人，我你乖呀！啊，你听啥？我听武将军你的。你要听我的？你是要听啥物啦？我认为哦，武将军你讲了真对啦。我要准备去这风号阵内面变成林更风，将这皇帝给破坏掉。皇家，你袂安尼做啦！我应该当然嘛爱安尼做。圣上这么看重我，主人你搁把我这妖怪当作是人安尼来看待。我听以后吼，我足感动，我嘛足感激的。这件代志我一定爱去做。我唔准你安尼做啦，你去打起来啦。我不爱啦，主人，无管安怎吼，你一定要答应我啦。我看到迄风车公遐辛苦着，我足感动的。我正想想吼，我才感觉苏含你讲的话好对的。苏表是人。洪家也嘛是人，咱袂当因为要救一个人去牺牲另外一个人，咱是大家，咱绝对袂当安尼做。无唔对，洪家，卡叔你安尼做，你害我不义的。袂啦，这拢是我家己心甘情愿要去做的啦。主人啊，你毋是足思念叔叔的，傅将军，你毋是甲我足烦恼你叔表的安危。啊，既然是安尼。主人啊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无论如何，你一定要答应我啦。洪家，不过叔兄有讲过啊，卡叔你安尼做，你会甲迄个洪太娘子同归于尽的。我唔惊啦，这个主人身躯变遐尼啊久哦，就算我是同归于尽，这都已经不要紧啦。只要我能救出邱夫人哦，我的牺牲是值得的。而且我若是我都破掉封号阵，对这整个世界来讲，嘛只有功劳的啊。洪家，我唔准你安尼做啦。卡叔，你真是要安尼做？好，咱来见叔兄。行行行行，我不爱，我不爱去，我袂去见先生。主人，不管你答不答应哦，我拢经决定要安尼做啊。你是我都甲我主动的，请受我一拜。洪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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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麦是要安怎啦？洪家，我们怎样啦？叫师傅啊，走，走，走走。哦，我讲小芳，我是要比较紧，嘿，洪家。咁真实，真实的啊！想袂到这洪家，这么有情有义，
伊遐尔无义，我强子啊，哪会无情呢？起来，咱去叫去。好，起来。强子啊，你到即马还无动静，还无来投降？安尼讲，你是完全埋怨恁母的死活？好，既然是安尼，我就唔免手下留情，我就将因我化作血水，然后，搁将因全部的人，拢起来我的封号顶中。小弟弟在讲话，可能无代志。哼，我都唔相信，我都要看卖，你是话有才调，会使等偌久？我不行！我洪家，如果是你啊，顶届你参公主也破坏我的封号顶，我都还袂跟你算数咧。你今日是来找死是？哎呦，洪太娘子啊，啊你敢知影讲吼？我是真心咧喜欢你，我嘛足爱你的呢。这几百年来哦，我对你爱一直拢无改变呢。你伫咧迷茫啦？对啦，我即马总算是知影讲吼，我伫咧迷茫啦。猜着你这种无心肝、无感情的风台娘子啦。你敢搞这边？我唔是咧搞这边啊，我是将我心内话安尼甲讲出来尔尔啊。无要紧啦，既然是安尼哦，你也袂去顾着咱两个人的交情啦，也袂去带着我对你的爱啦。脾气你若有才调，你嘛搞气出去啦。洪姐，你想讲你若是入去我的皇帝内底，你就会无代志性。我甲你讲，迄水是厉害无比，就算讲是你洪姐入去内底，我咪同款，将你完全消灭。有啊，规定哦，我嘛无想要我，有才调你搞气出去啊。这是你讲的哦，你唔通怪我。话来就来，真正会叫惊死。如果人去落着，会死。这嘛有啥物人会当来救我？救人哦！强夫人啊，我是来救你的呢。你嘛咧好好笑，你救我是把我救出去，你早你来是要来把我救出去，啊？我要怎么才变成林更峰的？啊？林更峰？啊，什么是林更峰？对啊，无论讲我这皇帝有偌大吼，还是迄水有偌大吼，只要我变成林更峰，点只爱共加落去，冲出这个地啊，咱就能破这封号阵啊呢。好，安尼你去变成林更峰。袂用啊！我若是变成林更峰哦，哎呦，连你嘛有代志啦！即款我若甲夹咧，即问题是解脱咧，我一惊你就挡袂牢啦！啊！你咧讲话，当真就是咧讲废话？唔是啦，我唔是咧讲废话啦，我是讲吼，强有力，你即摆竟甲铁锤甲你家己包起来啦！无论我这个风加了有偌大吼，只要这铁锤甲你包，你就袂受伤啊啦！是啊。
就会用的，啊，你要说你的哦。只要再把我叫出去，出来你就别回来。我来啊！啊！洪姐，你来来变啥物哈？看我厉害！走！洪太祖，你的心我够唔大。我搁在想讲，你真正歹插恁某死活，你嘛是来啊？哎，啊恁来，那要家己包起来嘞？阮是要来救姜夫人，还佫洪姐，是安怎要家己包起来？就是讲嘛。喂，臭妖怪，洪姐嘞？嗯。你讲洪姐啊，伊拄只让我去入去我的皇帝内底啊啦。你讲，你将洪姐去皇帝内面，那呢，洪太娘子，你的死期就别讲。你头壳是歹去是？你在讲啥？洪姐，让我去入去我的皇帝内底，应该是伊死，那是我死。我唔明，洪姐伊是啥物风？洪姐就是一个小小的风胎嘛。对你来讲，也是小小风胎，也不过。伊若是伫你个风口顶内面，伊连攻风，伊威力都加强，到时阵就得破解你个阵势啊！有梦相思，有梦相思，梦中有我，就有你。有梦相思，有梦相思，梦中有我，就有你。风筝就是一个小小的风胎嘛。对你来讲，也是小小风台。也不过，伊若是伫你风口顶内面，伊连攻风，伊威力都加强，到时阵就会当破解你的阵势啊！什么？伊竟然想要使用连攻风？无唔对。我看伊无这么戆啦。若是使用连攻风哦，连伊家己嘛去予消灭啦。洪家本底就安尼想，虽然讲伊家己嘛赶快予消灭，啊，不过风台娘子。你的风口顶卖分过界，你嘛赶快换一身。伊真正这样讲，伊敢不是讲的？伊是为着要报恩，伊知影阮这个主人对伊好，伊嘛知影阮师兄烦恼阮叔叔的安危，伊搁较知影济公做伊有仁义之心，所以才会安尼做。猫草，阮西岐顶顶个拢认为风姐是一个有爱心、有正义感的人，那你哦？你是一个妖怪，无心无肝无血无肉，你规种害了了，你是一个臭妖怪啦！哈！洪姐，你搞出来，给出来啊！可恶！哎，不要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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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会做误会去无？我伫个内底摇来摇去，变来变去，变到中尾变白。哎呀，你死啥？我，哎呦，老爷昏啦，昏去啊！出手！小弟，洪姐，你给我能保持了？洪太娘子，你莫怪我啦。你为什么要来做？我有讲过啊，我要救人啊。我嘛无希望讲吼，你搁再继续杀人啦！你不但家己要死，还要将我害死！我无，我无想要将你害死啊！我嘛是不得已的啊！我是想讲，我若是死，从今以后，就别有过一个风筝来甲你保护。你。是愈看愈气啦！唔捌看过吼，遐尼恶毒的查某。我今不给老子对面，我先讲把你拍做原形的，看招！洪家，洪家，你是从哪搬来啦？啊！洪家，你从啥啦？是洪太尼做真侪唔对的代志，嫌我伊嘛是有苦衷的啊！我袂用看到你。阿你该怕死，我哦。洪姐，洪姐，你能这样讲啦？洪太娘子，你讲咩啊？讲咩嘛是最后一摆啊！你实在是足戆的呢。为着你，我才安怎？我拢甘愿。
红姐，你来给我讲啊！刘强，叔叔，这边，叔叔，来，给叔叔补过。哦哦，嗯，叔叔，红姐，星星，星星，我总算是救出夫人啊！多谢你，你不但救出夫人，而且还破解洪浩庭，解救全世界的安危。本想在此向你感谢。先生，你莫安尼讲。红姐。月亮有时半边，有时圆。情路有时坎坷，有时平。暂时相陪，爱如甜。无相逢，哪会有分开？情深像海水，爱你的一粒心，愿苦比天。为着咱的梦，甘愿等落去。为着你千山万水，算什么？不忘相随，不忘相随，对望的日子。苦也有甜，不忘相随，不忘相随，对望的日子，有苦也有甜，不忘相随，不忘相随。